没想到辛柏青演起悍匪来竟然这么吓人，就这演员的气场，你就说他蹲过20年我也敢信。作为群匪之首，他的出场就与众不同，竟是服了药假死才成功越了狱。这办法不可谓不狠毒，因为稍有不慎他就真死了。然而在医生奋力抢救北山最脆弱的时候，匪徒内部却开始暗流涌动。为了得到埋起来的赃款，徐马多挟持了大嫂，要他亲手杀夫。今晚9点，把这个掺进他的点滴瓶子里，然后把饭馆楼上的灯箱点亮。听明白了吗？大嫂也是苦北山久矣，所以曲马多不怕他不配合，转头就开始鼓动人心，杀了大哥，分钱走人，每个人都能分几百万。打开了花的话，分钱走人，各自逍遥快活去。然而，那大哥呢？大头问出了所有人最关心的问题，而曲马多却说，行动已经开始了。他死盯着对面的灯牌，直到终于亮了起来。成了。曲马多得意到了极点，认为自己的计划天衣无缝。大哥北山一死，再无人能制裁他，他甚至开始邀功了。但下一刻，就你他妈有脑子，天天他妈学大哥，还他妈学不像，还想偷大哥的钱，你他妈见过我这回？北山最忠诚的打手灰驴成功颠覆了这场政变。可问题是，他为什么要等大哥死后才肯动手呢？原因很简单，他也早就怀有反心。然而心怀反心的不止他一个，但灰驴势单力薄，却终究死在了大头手里。但出乎大头意料的是，北山根本没死，他光着脚见了警察，试探对方的底牌，如同会见朋友一样，甚至悠闲地吃起早饭，透露出强大的自信心。大头根本没勇气和他见面，所以让人直接动手。然而子弹疯狂激发，却根本没打到北山。等着枪声一响，他的反击就来了。他的神秘保镖舌头在暗中不断开枪，将他的手下全部杀掉。大头像条待宰的狗一样被带到了北山面前。古惑奶不用脑，一辈子都是古惑仔。北山胆大心细的统治力彻底让大头破防了。有那么多钱，那么多钱，我从来都不知道你有那么多钱，都是出来卖命。凭什么钱都让你一个人赚去了？我们不想当了土匪，还领工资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是不是啊？鸦雀无声，只有北山的狂笑回荡与2号头目会计的应和。大头已是必死的结局，叛乱终究被北山冷酷镇压。然而他多疑的性格却导致了悲剧的发生。一个小毛贼想要投诚，对北山那是大拍马屁，可万万没想到，因为最后一句话却全拍在了马蹄子上。都是这么传的，说您管得细，大事儿小事儿都得您说了算。还有呢？还有说入帮会必须得您点，谁说了算？然后呢？毛贼又夸他神机妙算，黑白两道都奈何不了他。北山正听着心里暗爽，然而下一刻，要不管您叫会计呢？北山和会计都脸色微变，而接下来，会计生怕引起猜忌，便干掉了毛贼，却适得其反。会计，你现在是越来越会替我做主了。两人都笑容满面，心里却都充满寒意，分歧也渐渐暴露了出来。为了拿回警察挖出的2箱赃款，北山悍然决定攻下警局，所有人却以沉默反对。会计也力劝他就此收手，可会计越是劝他，北山越觉得权威被挑战。他决定用此事压服会计。这是大事，真不敢赌。咱们干的就是赌运、赌命、赌前程的事儿，赌不起就别混了。哪怕会计跪地求他，仍没消除北山的猜忌心，只能放任匪徒攻打警局，而他自己却悄悄拿了1箱钱，准备开车逃走。然而一上车，他就知道自己死定了，因为舌头在车上。帮我跟大哥带个话。干掉了最后的反叛，北山再次招兵买马，想重回悍匪巅峰。然而他没想到，时代已经变了，新人不再愿做职业悍匪，而时代也不再允许。最终，他被迫放弃警局的钱。在临走的时候，他得知了会计最后的遗言，才发现会计比他看得透，早已决定退出江湖，根本无心与他争权。北山心头闪过一丝悔恨，产生了退出江湖的想法。然而，警察真能让他轻易离开盲崖吗？